好啦，欢迎大家翻嚟，继续收睇《异乱情迷》系列嘅第二集。嗰啲重口味嘅嘢，啲古罗马时期留落嚟嗰啲世界奇迹级嘅遗迹咧，上集已经介绍过噶啦。有兴趣嘅朋友可以睇翻右上角弹出嘅链接或者片尾都可以重温翻。咁今集咧就讲啲轻松啲嘅，同大家行下街，去感受下罗马嘅市容，同埋循例都去啲打卡圣地嗰度趁下去咁样嘅，亦都会从呢啲城市活力嘅来源啊，嗰、那个遍布全罗马闲闲地过千个嘅喷泉嚟欣赏下唔同时期嘅艺术，嚟简单分享下点解从古罗马嗰种 style 过渡到去巴洛克时期嗰个风格会有咁样嘅转变。因为始终罗马实在有太多精彩绝伦的艺术品，是去到太眼花缭乱的地步。如果你不做些功课去理解他们的演化和发展过程的话，很容易就会审美疲劳，是会觉得扯你看来看去不是有那些嘢的这样。如果这样水过鸭背的罗马之旅，那真的没什么意思了。好了，事不宜迟，现在一起去行下街先。讲到全个罗马知名度最高的喷泉，不用说一定是它的了，罗马许愿池。其实离远望到这么多游客闲闲地成几千人，是里里外外几层包围着整个喷泉，都真的要鼓起勇气才够胆杀入去。其实许愿池只有个俗称，人家的正式名称是叫 Trevi Fountain，个名系带有三叉路嘅意思啊，当中，因为佢正正系三条街嘅交汇处啊。嗱系啦，佢只系一个街口嚟嘅啫。当年设计嗰时，从来冇谂过有朝一日佢变成一个超级热门嘅景点，系需要有咁多空间容纳咁多人咁样嘅。嗱喺呢啲咁人多杂乱嘅地方咧，你啲电话、银包就记得睇实啲啦。就算呢度有好多维持秩序嘅差佬都好啦，如果你系后知后觉俾人偷我都唔知嘅话咧，咁就好难帮到你啦。之所以在路口起个喷泉，其实是因为这个位置本身就是一个饮用水输送水道的终点来的。早在15世纪那时就兴话起个水池在个输水道的终点作为一个象征这样。只不过现在你见到这个这么华丽的版本，是在18世纪由教宗亲自钦点的建筑师来设计的，是1762年才落成的。咁虽然嚟到今时今日，佢都已经系一座成250几年历史嘅古迹，但佢都算系罗马啲喷泉当中比较年轻嘅嗰一批嚟啦，亦都系名气最响嘅一个。咁至于嚟到许愿池嘅指定动作抛银仔咧，我就唔多介绍啦。嗱，呢味嘢信则有，不信则无嘅。不过就算大家都拎啲散纸出嚟掟都好啦，呢度每日都平均累积到成三四千蚊嘅欧罗，即系成几皮嘢港纸添。咁呢啲钱咧，佢会定期揾人捞翻出嚟拎去做善事嘅。所以不论你有冇愿望达成都好咧，呢笔钱最起码都帮到一啲有需要嘅人去达成佢哋嘅心愿。呢、這个喷泉望落去嘅感觉系特别宏伟嘅，咁啊，因为佢借用埋后面嘅 Palazzo Poli 玻璃宫嗰个墙身啊嚟作为佢嘅背景墙，所以望落去个布局就成个剧场咁华丽添。海神就企正中间，跟住左右两边各傍住一个女神，而前面就有两匹战马。咁左边嗰匹咧就相当狂野，系差啲拉佢唔住咁滞噶啦。但右边嗰匹个形态咧就相对嚟讲系温顺冷静得多啊。佢咁样嘅一个对比，系想突出翻大海其实系有好多面相，拥有好难以预测嘅力量咁样嘅。就算你看不明白这些创作意念也好，但这些雕像那种很生动的风格和相当有张力的神态，这些是不需要导赏，不需要什么艺术鉴赏门槛才感受到的，是就这样一眼望过去就会有一种哇很澎湃很猛烈的那个感觉。所以为什么说这座喷泉是在当时那种很强调戏剧性，流行一种比较浮夸的呈现方式的巴洛克风格建筑的代表作。是啦，这样就是巴洛克风格。你会发觉在罗马乃至整个意大利，如果你走出街忽然间无神神有个很精彩很有力量的雕像吸引到你目光的话，有八成情况下它都会是一件巴洛克风格的作品。但这种风格的艺术是怎样来的呢？以前古罗马时代的风格又是不是都是这样的呢？这样这一层我可以答你绝对不是，两者还差很远添。原本在共和时期的罗马艺术行的是实用主义。那举个例子，那时的画呢它并不是以一个单独的形式来存在的，而是作为建筑的装饰，即是一个配角来的。那之后讲到庞贝那集，你容易的理解呢，就是他们的马赛克镶嵌画很漂亮，但永远都是作为墙身作为地板的一部分这样。
咁再举多个例子，古罗马时期嘅雕刻咧，行嘅都系一个写实派嚟嘅。佢哋为死咗人雕个像出嚟咧，系为咗俾后人可以留为纪念啊。所以雕得越似越好嘅，系会好真实咁去还原翻佢嘅所有面容特征，不论系好睇嘅部分定系唔好睇嘅部分，佢都会照样如实反映出嚟。咁所以你系明噶啦，佢都系一个实用嘅价值嘅。而雕刻咧，佢就好似帮你影张相挂喺祠堂咁样，不过佢唔会帮你 P 图，佢唔会执靓你个样。但去到有共和时期过渡去帝制嗰时咧，即系奥古斯都 Octavius 嗰个年代，艺术就开始变成系为政治服务噶啦。眼前的这个就是奥古斯都的和平祭坛，它为了纪念它由西班牙海船回来而起的。这个祭坛在艺术史上是具有划时代的意义的，因为这个是第一次以当代人物的事迹作为雕刻的主题。是啦，即是个对象不是神明，不是古人，而是一个活生生的人，是明目张胆地对着他歌功颂德，是画公仔不止画出肠，是画埋血管出来，这么直接这么赤裸。这个祭坛不单止很有意义，它还都真的挺漂亮，它用这种很有贵气的白色大理石雕成的，它这么大座里里外外，由出面的雕刻去到入面的那个小祭坛都好，全部都用大理石雕出来的，而且个状态还保存得相当之好，算是古罗马时代流传下来的其中一件最珍贵的纪念品。咁为咗隆重其事装住佢呢，仲特登起咗个博物馆出嚟，係淨係专门收藏佢㗎啫。係啦，成10欧嘅门票入到嚟淨係为咗睇佢㗎啫。虽然你见呢度係冇乜其他游客喺度，但我觉得咁样仲好啲添。可以静静地可以细心欣赏，冇其他人打搅你。因为呢个和平祭坛佢係直接启发咗之后，例如话图拉真柱啊，仲有君士坦丁凯旋门啊等等嗰啲咁样。都係因为 Octavius 开咗个先例，所以后人都跟住模仿，之后个规模係模仿得越嚟越夸张。例如眼前的这一碌图拉真柱，图拉真是罗马的黄金时期五贤帝当中的其中一位，在他在位期间，罗马的版图扩张到全盛时期，东面去到两河流域，西面去到不列颠，南面他横扫了埃及和北非，而北面可以去到多瑙河。他统治着成7000万的人口，还将地中海变成罗马帝国的内海，可以说是成就了一个不可一世的霸业。咁所以图拉真佢成为咗罗马全盛时期嘅象征，咁而呢条柱上面嘅雕刻呢，就正正系佢嘅丰功伟绩啦。接近成40米高嘅柱，雕咗2500几个人物喺上面，都歌颂唔晒佢荡平四海嘅伟业。不论是从罗马帝国的开国君主 Octavius 的时代的雕刻，定是去到接近300年后的中兴大帝君士坦丁那时，你会发觉雕刻技术是越来越成熟的，人物题材都多元化了很多。虽然离不开都是歌颂皇帝的事迹，但你会发觉个构图上明显是进步了很多的，他用雕刻来讲故事的手法都越来越纯熟。不过雕刻在这个时候都还是离不开作为建筑物的陪衬，很多时雕刻的构图都会受到建筑物框架的影响而要迁就回去，所以出来的效果其实就并不算很突出。但自从罗马帝国衰落，经过了几次被蛮族摧残的洗礼之后，再挨过了中世纪以神权作为中心的一个黑暗时代，忽然间由佛罗伦斯兴起了一场文艺复兴运动，席卷了全个意大利，而且理性主义开始抬头，啲人开始质疑神学，开始质疑宗教，还发起了好几场宗教改革的运动。咁教廷当然不会坐以待毙，任你反佢啦。他们心想，既然你们从艺术角度渗入理性元素，咁不如我就骑劫你的艺术先。当时的教会有套这样的理论，就是他们认为观感刺激是可以提升观赏者的情绪，令他们容易激动，而冷静下来的时候就产生一种崇敬的心态。如果你看啱时机，这个时候跟他讲耶稣的话，哇，事半功倍得多。所以由文艺复兴风格演化而成的巴洛克风格艺术就是这样诞生的了。而最盛行巴洛克艺术的地方，那就当然是教廷的所在地罗马了。例如我们现在身处的地方，就是被誉为集几种建筑风格大成于一身的圣母大殿。
它是天主教会四座特级宗座圣殿的其中一座，个地位是仅次于圣伯多禄大教堂，也是世界上第一座献给圣母以圣母来命名的教堂，但竟然都不是多游客式找过来的，而且这里和其他教堂一样，它都是不用门票的，所以是很值得大家如果对艺术对建筑细节有兴趣的话，真的值得过来大开眼界一下。无啦啦讲它是因为巴洛克风格艺术就是起源自教堂，它通过呈现一些神态是夸张一点的，结构是宏伟一点的，光线对比是强烈一点的，还有充满动感和张力的雕塑，即简单一点说，它就是想你看到哗哗声，要你看到入晒迷，看到个人丧失理智，那它呢就可以睇啱时机向你传教了，拉拢你回来做回神的子民，还有最重要记得课金。那这个就是教廷一开始它要推动巴洛克风格艺术的原因。咁而圣母大殿呢度咧，佢系混杂咗有中世纪仿罗马风格，亦都有拜占庭风格，仲有文艺复兴嘅 style 同埋巴洛克式嘅艺术，系完全一个艺术放题，你可以一次过睇到爆添。嗱，咁你可以比较一下巴洛克相比其他嘅风格，嗰种煽动情绪嘅威力系几咁突出。去到巴洛克时期的艺术，这些作品早就不会拘泥于只是成为建筑物的装饰品这些这么配角的地位。例如眼前的这个四河喷泉可以算是 Bernini 的巅峰之作。哇，如果讲到罗马艺术品的话， Bernini 的大名你会不断听到。你还记不记得我上集我才轻轻提过它，就是拆晒万神殿表面的铜落嚟融了它，然后铸成这个全球最大的铜铸物，就位于圣伯多禄大教堂里面，就在正圣彼得个墓的正上方的这个圣体上，就是 Bernini 的作品了。咁之后我哋喺梵蒂冈嗰集再慢慢讲，依家咧就讲翻四河喷泉先。嗱，呢座喷泉嘅主角原本咧就系正中央嘅呢一座埃及方尖碑，咁而下面呢四个雕像其实原本系实际用途嘅，佢就系起嚟想话巩固翻座方尖碑，谂住傍实佢咁样。咁 Bernini 呢位巴洛克艺术大师喺度咧，就完全系火力全开啦。佢将当时世界上四条最具代表性嘅河，将佢拟人化，咁啊分别有代表住非洲嘅尼罗河啦，代表住亚洲嘅恒河，仲有代表住欧洲嘅多瑙河，同埋代表住非洲嘅拉布拉塔河。佢将呢四条河创作成一个虎背熊腰嘅大只佬，而且每个人神态各异嘅。有人就坐在椰林树影之下，不知几摊条；咁有人咧就拧住面想扶住条方尖碑，惊佢冧咁嘅样。大家的姿势、神态、个面容，全部都栩栩如生。可惜嘅系冇人帮我作翻几个掉银仔求姻缘嗰啲狗血传说故事啦。如果唔系嘅话，全罗马最出名嘅喷泉宝座可能有变数都唔定添。咁讲落，其实我觉得四河喷泉所在嘅呢个广场 Piazza Navona 系罗马最有活力嘅广场，佢无时无刻都有咁多人，但一啲都唔觉得挤拥嘅。佢围住广场起码十几廿间唔同嘅餐厅啊、咖啡啊咁样，大部分情况下都座无虚席，同时亦都有好多街头表演者喺度咁样，所以成个广场嘅气氛系好欢乐嘅。咁喺度咧，你又感受到意大利人嘅嗰种热情洋溢嘅性格啦。佢又有幽默感，又健谈，同埋啲老人家咧好中意一卵嘴系咁同你讲意大利话。就算你露出一副尴尬而不失礼貌嘅微笑，佢都会继续用意大利话嚟同你倾偈。咁所以喷泉同埋围绕住喷泉嘅呢个广场，呢种一脉相承嚟自罗马时代嗰种鼓励啲人有交流、俾市民有呼吸空间嘅城市建设哲学，系其中一个令我迷上意大利嘅原因啊！嗱，题外话啦，咁你又知唔知点解呢个广场嘅布局系咁窄身咁长咧？咁样？其实呢度个原址喺公元八十年嗰时咧，佢系一个竞技场嚟嘅，但佢唔同斗兽场咁样，系一个好血淋淋嘅格斗场。呢度当年一起出嚟嗰时，系全罗马第一座真正用嚟运动竞技嘅体育场嚟嘅。咁过咗千几年之后咧，喺十五世纪嗰时，就喺竞技场嘅原址之上起咗呢个广场，然后再起埋座教堂，即系起埋几个喷泉咁样，之后咧就慢慢变成今日见到嘅呢个样。水在罗马的城市建设当中是一个被相当重视的元素来的，从古到今都是的。
当年的斗兽场，这个被人免费入场看show的维稳工具，它唯一比市民大众看得爽点，个建筑师在斗兽场的走廊，它是等它分布起了超过100个饮水泉。那我明白整件事是很难以置信的，但罗马在水利工程的建设之上，是的确到了一个超越时代的程度。最明显的例子就是这些竟然可以屹立2000年的罗马引水道。咁基本上罗马版图扩张到边度呢，呢啲引水道就起到边度㗎喇。而呢啲咁宏伟嘅高架引水道其实只係占咗总长度唔够20%㗎啫，其余绝大部分係埋喺地下见唔到嘅。咁呢啲完全冇花巧嘢，一啲雕刻装饰都冇，纯粹嘅稳打稳扎基础建设，单靠重力作用嚟超长距离运输嘅水道呢，是很反映到古罗马在工程学上的造诣，同埋对于城市规划的远见。在帝国时代，啲供水系统发展得最蓬勃嗰时呢，平均每个罗马城的居民每日可以分配到接近1000升的水。这个在千几两千年前是一个匪夷所思咁高的数字。正因为个水利建设咁发达，所以罗马斯发展出一套咁引以为傲的浴场文化。嗱，呢一点咧，我今集就唔详细讲啦。有兴趣嘅，其实你可以睇下阿布宽嗰套《罗马浴场》，其实我都拍得几详细、几好喎。我觉得，喂，2000年前嘅浴场，佢地下已经起咗一个好复杂嘅加热系统，所以当时已经可以分得开，分得有冻水区、暖水区同埋热水区域咁样。另外，仲包含埋有健身房，因为佢哋系提倡入嚟之前咧，首先做一做 gym 先，出一身汗之后再去浸浴咁样，成件事系健康到爆啊！然后咧，佢再会起埋有图书馆啦，有运动场啦，同埋有商铺喺里面，基本上就系一个俾人喺度 social 嘅地方，系俾你可以由朝喺度 stay 到晚都冇问题嘅。就算是用今时今日这个标准来讲，这个都是奢华到不得了的享受，但在罗马时期，这些只是基本的生活配套来的。咁可惜的是，罗马没落之后，文明大倒退，欧洲人开始是不喜欢冲凉，还要发明出香水这样东西来掩盖自己几星期不冲凉的臭味。咁所以罗马文化实在是行在时代的尖端，行得太前了。他们的供水系统做得好，不单止令浴场文化很发达，更加令到水变成一样不需要用钱去买的资源。你在罗马行街，只要带着个樽在身，全个城市周围都有地方给你浸水。你想想，全个罗马有成千座喷泉，完全可以行到哪喝到哪。就算在一些附近没有喷泉的地方，那些通常是在古罗马时代的遗迹的地方，那政府都会起了很多个水站分布在各个地方，还画了地图给你知大概哪里有得浸。那有些就是就这样提供的过滤水，有些是有 sparkling， 即是有气水的提供。所以就不要那么傻猪猪再用1欧、2欧在罗马买水了。好啦，咁啊，最后讲埋眼前嘅呢一个破船喷泉，嗱，佢都系 Bernini 嘅作品嚟嘅，嗱，系啊，即系啱所讲嗰个四河喷泉嘅设计师，嗱，都话喺罗马你会成日听到呢个名嘅啦。咁呢个造型嘅设计灵感咧，就系基于有一次水灾过后咧，有艘船搁浅咗喺度，咁所以佢用呢个灵感创作咗呢个喷泉出嚟，佢先系将啲水引入去艘船嘅当中，然后再喺慢慢四周嘅流翻出嚟咁样。佢仲要整到成个喷泉好矮身啊！你骤眼望落，就真好似见到一艘就嚟沉嘅船咁嘅款。不过呢度咁人山人海嘅主要原因咧，就并唔系因为啲人话特登过嚟想睇下呢个喷泉，而系因为后面嗰条楼梯啊。其实我哋而家身处紧呢个位置叫西班牙广场，佢不论你喺旺季定喺淡季嚟，都一样系咁多人嘅啫。不过讲到有个位咧，都几趣致嘅，就系呢度其实系由一个法国人出钱，佢系俾一个意大利人去设计，但出嚟改咗个名咧，系叫西班牙广场。嗱，点解会咁奇怪嘅呢？因为当时喺18世纪嗰时咧，意大利仲未系一个统一嘅国家嚟嘅，咁嗰时嘅罗马仲系教皇所统治嗰个教皇国嘅政治中心，而当时嘅法国皇室仲统治紧西班牙添，咁佢哋喺教皇国呢度开咗一个西班牙大使馆，就喺正呢个广场呢个位啊，咁所以呢个广场就好顺理成章咁被嗌成西班牙广场啦。
早在18世纪那时呢，这里已经是罗马其中一个最繁荣的地方来了。不过令这里在近代变成一条网红楼梯呢，就是多德亚女神在罗马假期这个经典电影里面，在楼梯那里一路拉着杰拉图一路困个男主角，说其实他是个学生妹来的，这样来隐藏他的公主身份，就可以自由自在在罗马里面拍一日拖。嗱，系嘅，个剧情系有些微狗血，但呢一幕系经典到无法被取代噶啦。不过当年女神咧食杰拉图咧就系靓人靓景啦。如果你依家喺度食杰拉图咧，就系犯法，就要罚钱噶啦。咁所以好明显都系样嘅问题啦。呢条楼梯我嘅望向西面咧，所以每日喺傍晚时分左右，呢度就会逼满晒人喺度睇日落噶啦。嗱，依家日光日白，有排未日落啦，点解都仲会咁多人嘅呢？因为条楼梯一落去连住嗰条街，就系罗马其中一条好出名嘅名店街。嗱，我哋喺罗马嗰时系九月尾嘅事，咁当时欧罗对港纸系跌到去20年低位，跌到去1:7.5咁上下咁样，这个价钱真系好鬼黐线。不过我哋嗰时喺罗马系斋睇嘅啫，我哋系等到去旅程嘅最后一站，我哋喺米兰先买，费事拎嚟拎去啊嘛。同埋罗马嗰度系超级多人，系间间铺都要排晒长龙。如果买嘢买到好似轮米咁嘅样嘅话，都唔使乞恨噶啦。嗱好啦，咁啊今集嘅罗马行程就嚟到呢度噶啦。一连两集介绍咗罗马嘅古迹，亦都讲咗近代啲嘅景点，同埋分享咗少少对艺术嘅睇法，希望大家中意啦。咁下集就讲翻食噶啦，喺罗马可以食到点样嘅意大利菜呢？咁样，同埋会分享埋我哋住嘅酒店，仲有罗马嘅一啲交通资讯，放大家参考下。咁唔想错过嘅，记得订阅我哋嘅频道，揿埋隔篱嘅钟仔，抢先收睇啦。好啦，咁今条片嚟到呢度，我哋下条片再见。